怎么样？我觉得应该快的同学是用不了20分钟的，对吧？你很快就回来跟 Vivian 再次相见了。来，我们看一下，很简单，第一题，什么 you a girl？ 那 you 选哪个 be 动词啊？哎，选 are， 所以答案是 C， 对吗？那第二题，什么 she is running now？ 注意看 running， 所以呢 be 动这个三单 she， 所以跟着谁呀、啊、？be 动词 is， 所以是 is she running now？ 对吧？是 B。好，第三题，什么 he have short hair？ 注意了，have short hair。那有些同学说，薇薇，我这题有点晕了，我不知道应该选助动词还是应该选 be 动词。如果你选 be 动词，你告诉我 be 动词和 have 会不会打架？当然啦，俩人肯定会打架嘛，俩动词嘛，所以你必须要选助动词。对了，那选助动词你选哪个呢？这是 he 呀，所以答案是 A， 非常好。好，下面一个。Elva like apple， 跟上面一样。如果你选 be 动词呢，它跟 like 两人绝对会打架 PK 起来了，两个动词是水火不容，所以你又得选助动词。那选哪个呢？Elva 是三单，所以答案是 A， 很好。第五，什么的 baby crying？ 哎，什么的 baby crying？ 此处用选助动词吗？如果你选助动词的话，那么 crying 应该变成 cry， 可是人家用的是 crying， 那你就不能选助动词了，你要选 be 动词。那 baby 是一个，对吗？所以答案是 B，Is the baby crying？ 前5道没什么问题吧？好，紧接着看下面，6到10，什么 he your father？ 什么 he your father？ 那肯定是 be 动词了，Is he your father？ 对吧？B。第二个，什么 student reading books？reading books 安置形式了，所以应该选 be 动词 ，Are the students reading books？ 学生们都在读书吗？好，第8。什么 your brother do his homework at school？ 注意有度了吧？你选 be 动词行吗？不行啊，打架呀，所以得选助动词。那 your brother 是三单，所以我们选 A， that's your brother。好，第9，什么 you sitting on the chair？sitting 安置形式了，所以不能选助动词。如果选助动词，就应该是动员，对吗？那此处要选 be 动词。那 you， 所以是 are you sitting on the chair？C， 对吗？好，第10，什么 your mother a teacher？ 那很简单了，be 动词呗。Is your mother a teacher？ 答案很简单啦。10道题有没有全对的同学？全对同学记得拍照晒单哈，晒到家长会，薇薇会奖励金币的。好，紧接着我们看11，什么的 girl dancing？dancing ing 形式，果断 be 动词 ，is the girl dancing？ 对吧？好，下面一个，什么的 children like to play ball？like。所以得选助动词是吧？这样才能不打架呢。Do children like to play ball？ 因为 children 是复数，所以我们选 do 就可以了。好，第13题，选 Is the bird flying？ 因为是 ing 形式，所以我们选 be 动词，对吧？Is the bird flying？ 第4，什么 he want to drink water？No，he 这是个一般疑问句，所以我们呢得选，哎，he 是三单，得选助动词合适的。那只有谁呀？只有 be 是合适的。Does he want to drink water? No, he doesn't. 对吧？好，第15，什么 the man a driver? Yes, he. 对了，直接 be 动词 is the man a driver? Yes, he is. 15道选择题，没什么问题吧？好，接下来的这个呢，薇薇就不想逐一的对答案了，很简单，肯定回答、否定回答，因为他们都是一般疑问句嘛，而且你就看他们是哪种类型啊 ，B 型、B 型。B 型 B 型回答就行了，只要别写错就可以哈，只要别写错就可以。后面一样哈，情态动词型 B 型 B 型，还有助动词型，对吧？所以答案是很简单的。那么这个我们可以口头上说一下哈，填空。那我们来猜猜吧。第一个，什么 she know all the answers？ 应该是什么呀 ？Know 动词原形了，所以前面肯定是助动词哈。Does she know all the answers? 回答 Yes, she does. No, she doesn't. 微微不写了哈。第二个，什么 the twins often fight? Do the twins often fight? 对吧？因为 twins 是两个孩子，双胞胎的意思，所以我们用 do。第三 ，your dad 三单对吧 ？Does your dad like listening to music? 对吧 ？Yes, he does. No, he doesn't. Very easy. 第四。Uncle Tom 同样是三单，所以用 does。You 所以用 do， 对吧？不是三单嘛。好了，那么这5道题呢是非常简单的。那我们来继续看第6题，什么 she a teacher？ 直接 be 动词 is she a teacher？ 对吧？
好，接下来第七题，什么 you playing 啊？Are you playing？ 为什么呀？因为后面是 playing 哈，你不能选助动词了，助动词的话得动源，对吧？好，第八，什么的 pig like to sleep？ That's the pig， 对吧？三单。第九，Are the five birds flying？ ing 形式哈，最后一个。Is your father smoking？ 对吧？Your father 三单，所以用 be 动词 is your father。好，那我们就看星星了哈。星星其实已经很多了，二、三、四、五、六、七、八。今天得到了第八颗哈，还有两颗，我们就到了35颗了，太赞了！Vivian 就为你们太开心了哈。我们基本上快要完成任务了哈，快完成任务了。所以你们要加油了。好了，那最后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作业哈。观看学习课程还是要反复看，至少2遍哈。复习本讲的重点，完成讲义作业和练习题，一定要做到位。OK，一定要做到位。好啦，那么你也要努力加油，赶紧往下学。因为呢，往下学完2课呢，我们就开始我们的寒假的直播辅导了，对不对？所以你要赶在我们寒假直播辅导的之前，把该学的课程学完。这样呢，在参加直播辅导的时候，才更加的有意义和有收获。好了，那我们期待下次和你见面喽，拜拜。